各位新年快乐，恭祝各位新年无福，主的恩典充充满满的赐给大家，亦希望各位在新年的里面有新的开始，有新的能力，有新的希望，享受天父赐给你是新的日子。恭祝各位在新年的时候，我愿意代表我所关顾的教会，也都代表我所服侍的机构差会，来到恭贺每一位新年快乐。愿意在新的一年里面，我们都有新的计划、新的盼望、新的领域，也都有了新的成就，让我们一生都能够是享受神所给我们的福气。特别在新年的期间，愿我们得到上帝给我们各样的福气，一家平安，大家蒙福。